民危机越演越烈，欧洲各国努力应对。奥巴马总统星期五会见沙特国王。美国专家说，中国展示航母杀手，目标锁定美军。欢迎收看今天9月4号星期五的 VOA 卫视新闻，我是郑玉文。中国九三阅兵落幕，但随之而来的裁军行动可能会带来哪些影响呢？另外，在一名3岁叙利亚小难民溺水死亡的悲剧之后，欧洲的难民危机到底该何去何从？请您锁定今晚的 VOA 卫视新闻。节目一开始呢，我们知道在欧洲，各国领导人现在都在努力，希望能够缩小分歧，来制定可行的计划应对蜂拥而来的移民。与此同时呢，联合国难民署专员古铁雷斯也在今天星期五发表了声明，要求欧盟来实施一个大规模的安置计划，接收多达200,000的难民。稍后 VOA 卫视我们将为您做更详尽的报道。那么继续呢，我们来关注在美中军事之间的一些最新消息。美国海军作战部长格林纳特说，星期三在阿拉斯加白令海附近所发现的5艘中国军舰已经开始回航。美国国防部在星期三确认了这5艘军舰在国际海域活动。白宫发言人乔什·欧内斯特星期四说，美国国防部正在追踪这些船只，这些船只在公海活动，没有迹象显示他们的活动对美国构成任何威胁。根据路透社报道，中国国防部表示，这一次中国海军船只在白令海海域活动是常规的安排，没有针对任何国家或是特定的目标。美国方面表示呢，在遵守国际法的前提下，中国海军舰艇有权利在白令海的公海活动。美国国务院副发言人马克·托纳在星期四的例行记者会上也对此做出了回应，我们下面来听听他是怎么说的。We're aware, obviously, of the ships, the five, as you said, People's Liberation Army Navy. 很显然，我们知道在白令海出现了中国人民解放军海军的5艘舰艇。这是我们第一次在白令海观察到中国海军舰艇。美方当然尊重所有国家遵循国际法在公海开展军舰活动的自由。Military vessels.那么在另外一方面呢，美国国防部发言人库克星期四在例行记者会上回答有关北京九三阅兵的提问时，他说，在阅兵当中所展示的新武器装备不是美国的风格。那么他说呢，美国军队是世界上最强大的军队，不需要用阅兵的方式让其他人了解美国军队的能力。中国在这次阅兵式上展示了多种先进武器。库克表示，美国国防部对中国展示有航空母舰杀手之称的东风21D 导弹并不感到意外，而且这也不是中国第一次向外界展示新型武器。另外，有关中国宣布裁军300,000的消息，库克说，这与中国早前的言论一致，而美国也会继续的来观察中国军队的现代化进程。那么稍后回来呢，韩国总统朴槿惠在今天结束了对中国的访问，中韩关系是否有值得关注的新变化呢？稍后我们要听听专家怎么说，也请您休息一下，我们马上回来。欢迎您继续回到 VOA 卫视新闻。韩国总统朴槿惠到北京参加庆祝二战结束70周年的活动后呢，在星期四呢，他抵达了上海，星期五为上海的大韩民国临时政府旧址展馆更新启用来进行剪彩仪式。朴槿惠在剪彩仪式上呢，致辞赞扬了两国的友好关系。朴槿惠一行参观了旧址还有展馆。目前的旧址是大韩民国临时政府1926年到1932年的办公所在地。根据报道，朴槿惠的支持率上个星期以来大幅上升到54%，这也是一年多以来的最高点。
分析人士认为，这是因为他在外交上的接连成功。韩国上个星期与朝鲜谈判达成了协议，缓和了双边的军事对峙。而这个星期呢，朴槿惠又在北京与习近平达成协议，寻求在11月以前与日本来举行三方的峰会。韩国总统朴槿惠星期五结束了对中国的三天访问。那么他此行除了出席北京大阅兵，他也与中国领导人习近平会晤，并且就中日韩的首脑会达成了共识。朴槿惠的访问凸显了中韩关系的哪些新变化呢？那么中日韩的首脑会又可能会触及哪些议题？我们下面为您通过 Skype 连线来参与 VOA 卫视的是目前在首尔的上海复旦大学韩国研究中心的常务副主任蔡健蔡教授。蔡教授您好。是，蔡教授，我们知道这次其实朴槿惠出席北京阅兵，让很多的西方观察家是颇感到诧异。我们知道日本方面也非常的关注相关的发展，跟我们谈谈朴槿惠上台以来，很多人质疑说他为何要采取这种靠拢中国、对日本非常强硬的政策呢？背后有哪些原因？朴槿惠上台之后采取的政策并不是靠拢中国或者疏远那个日本。那朴槿惠上台之后，在中美之间采取的一个政策是相对于他的前任李明博是一个相对比较平衡的政策，就是可能跟李明博相比，李明博的外交政策是过于倾向于美国，然后朴槿惠在李明博执政后期，中韩关系呢是比较冷淡的。所以朴槿惠上台之后，他首先做的就是在中美之间相对保持一种平衡，也就是从过于倾向于美国的政策呢，偏向于往中国中间这边移动。那总体讲来，还是韩美同盟是韩国外交的立足之本。那么在这个跟日本关系的疏远，并不是由于他向中国靠近而造成的，而是由于安倍政府上台之后，在这个领土主权问题上，在历史问题上，对中国跟韩国的态度遭到这个中国和韩国的很大的不满，而是日本的这种政策造成的，并不是由于朴槿惠调整跟中国的政策造成了他跟日本关系的疏远。主持人。是，那么我们在看完中韩关系的一些也可以说是升温之后呢，也有人开始注意到中朝关系。我们知道这已经是朴槿惠与习近平的第六次会晤，但与此同时也有人说金正恩从上台以来到现在却连习近平的面都没有见上。您认为中国在对朝鲜的政策上是不是也有开始出现一些转变呢？中国在朝鲜半岛的政策上面，我个人认为没有根本性的变化。就中国从跟那个韩半岛，特别是跟韩国建立外交关系之后，我们在半岛奉行的是南北均衡的一个政策。那么在习近平上台之后，可能有一些改变，有一些变化的是什么呢？可能在跟韩国的政治交往方面呢，可能是更加频繁。而相比以前的中国跟朝鲜的密切的关系呢，中朝关系由于一系列的原因有所波动，有所减少，所以感觉有所下降。但是这并不意味着中韩关系已经是高于中朝关系。我个人认为中国的朝鲜半岛政策整个政策来讲的话并没有大的变化，还是一种南北均衡的战略。是。那么蔡教授，继续我们要来看看的就是这一次朴槿惠与习近平达成的协议，就是希望在11月份以前来召开中日韩三方的首脑会。我们知道这场首脑峰会已经停滞了有3年多了，主要原因就是因为中日之间因为领土的争议还有对历史的问题而停滞了。那么现在如果真的能够举行这场首脑峰会，它的重要性在哪？那么三方领导人可能会触及到哪些议题呢？韩中日三国的这个领导人会晤，或者韩中日三国的合作，对整个亚洲地区的推动，亚洲地区的合作不仅仅是东亚地区，推动亚洲地区的合作都具有非常重要的意义。因为中国跟日本是作为在亚洲地区也在全世界范围里面是两个重量级的国家，占有很大的影响。所以中国跟日本的这样一种人民的直接的对抗，或者韩国跟日本这样一种对抗状态呢，是不能持续的。如果持续这样一种冷淡的对立关系，对整个东北亚地区的和平和稳定，包括对整个亚洲的这种合作推进呢，都是非常不利的。所以中国跟韩国的领导人就是也一直希望能够通过各种方式推动中日韩三国关系的改善，但是现在改善的问题困难主要是在于日本现任领导人推行的一些比较优先的政策。所以现在的许多问题处于停滞状态呢，可能很多的关键问题在于日本政府的现行政策。
那么现在经过这次北京会谈，习近平跟朴槿惠共同发出了这样的一种声明，希望能够恢复韩中日首脑会谈，来打破这样一种僵局，来推动三国之间的关系的改善来发展。如果其实连基本的这种首脑会谈都不能恢复，就是把关系停滞在这个地方，只会让这种关系越来越糟糕。所以不管会谈之后会谈什么问题，首先是要恢复这个首脑会谈。到会谈的时候，我想他会谈到历史问题、领土争端这些问题，我想肯定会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那可能为了改善关系的话，我觉得中日韩三国领导人可能会更多的侧重于中日韩可能的经济贸易方面的一些合作。因为以前三国领导人会谈很重要的一个方面，除了改善政治外交关系之外，就是加强中日韩三国经贸界的谈判。但是由于这个会谈的停顿，所以这个三国自贸界的谈判就停顿下来，所以是去年中韩率先签署了 FTA。 那么我想现在三国领导人的推进的话，因为政治安保问题要短期的解决取得突破是比较困难的，但是经济领域里的合作可以继续。好的，我觉得是，我们也会密切的来关注有关中日韩这场首脑峰会的一些相关发展。我们非常感谢，这是上海复旦大学的蔡健教授抽空接受我们美国之音的访问，感谢您。那么继续我们再来看看，俄罗斯总统普京在北京参与了中国抗日战争胜利纪念的相关活动。那么外界预计呢，普京将会在今年晚些时候访问日本。但是东京和莫斯科在战后岛屿争议还有乌克兰的制裁问题上，可以说关系也相当的紧张，这或许会给普京的访日计划泼上了冷水。我们下面来看看美国之音记者施瑞福在莫斯科所做的报道。日本首相安倍晋三没有出席中国纪念日本战败70周年的活动，而俄罗斯总统普京是活动的座上宾。在西方国家因乌克兰问题制裁俄罗斯之后，莫斯科转向东方，不过不是日本，因为日本支持制裁。There is no big...不幸的是，俄罗斯政治和经济界的精英对日本的兴趣不大，在日本也同样如此。今年8月，俄罗斯总理梅德韦杰夫视察了一个与日本在战后存有争议的群岛，两国之间的紧张关系因此骤然升级。俄罗斯副总理嘲笑表示抗议的日本人，称他们应该切腹自尽。日本推迟了本国外交大臣的莫斯科之行，也推迟了两国有关普京年内访日事宜的对话。普京同意梅德韦杰夫访问这个群岛，主要是在向东京传递一个信号，我们也强硬得起来，你有你的制裁联盟，我们之间有二战的旧账。70年之后，领土争端依旧如此敏感，以至于俄日两国还没有签订正式的和平条约。在5月的七国峰会上说，安倍表示希望和俄罗斯开始谈判，但只是因为他担心俄中联手对付日本。但是许多分析人士对俄中联盟的紧密程度表示怀疑，他们认为不管过去如何，俄罗斯与日本对话符合各方利益。美国之音施瑞福莫斯科报道，由海伦播报。中国政府呢，星期四在阅兵仪式上可以说公开展示了阵容强大的武器装备，其中也包括首次展示被视为是航母杀手的东风21D型中程弹道导弹。有专家认为，中国是要借此来警告美军不要介入中国的对外扩张。下面是美国之音记者李宝在华盛顿的报道。开始啊！中国9月3号星期四在富有象征意义的天安门广场举行纪念抗战胜利70周年阅兵仪式，武装部队一列又一列的方阵经过天安门城楼，接受国家元首和军委主席习近平的检阅，同时向世人展示中国军事现代化的实力。美国的防务专家们以浓烈的兴趣关注了这次大阅兵。前美国陆军学院教授、美国外交政策研究会资深研究员史蒂芬·布兰克在中国阅兵仪式前对美国之音说，他最关注的是中国展示导弹力量。我会注意到它的常规导弹和核导弹，这比其他都重要。很显然，如果携带远程战略武器，他们可以打到美国。
射程较短的核导弹、常规弹道导弹和巡航导弹可以打击我们在亚太地区的盟国和伙伴，干预我们的航运，并影响我们海军投放军力的能力。北京显然为布兰克和众多注视中国导弹力量的美国国防观察人士提供了方便。在阅兵仪式上，中国特意以明显的标志和整齐的方阵展示了它的导弹装备，包括东风31A 型洲际弹道导弹，首次亮相的东风26型中程弹道导弹，和被视为航母杀手的东风21D 型中程弹道导弹。华盛顿智库哈德逊研究所军事专家理查德·怀兹博士说，中国的这一举动显然是威慑美军在西太平洋的部队，遏阻美军不要介入中国在该地区的领土扩张。中国在集中精力发展这些打击能力，以削弱美国在海空和反潜领域常规力量的传统优势。所以如果我们看到中国像几年前炫耀其潜艇弹道导弹力量那样展示这些武器，那会给我们一个信号，他们很明确会将这些装备纳入他的宣示与遏阻策略。观察人士们说，中国在阅兵仪式上展示航母杀手等武器，并不等于这些武器具有实战实效的能力。美军的神盾反导系统和电子干扰能力可以大大削弱对方导弹的打击能力。即便如此，布兰克认为美国依然会认真看待中国的导弹威胁。你总是要认真对待它，并探明这种威胁的真伪，你不能立即不予理会。美国多次表明欢迎中国和平崛起，并谋求继续与中国军队通过接触、交流和对话处理分歧。与此同时，美军会继续在亚太地区部署最先进的武器装备，应对越来越大的安全挑战。美国之音记者李宝，华盛顿报道。中国政府呢，除了在这次的大阅兵展示他们的实力与肌肉之外呢，国家主席习近平也在93的阅兵式上还宣布，中国将要裁军30万。但是要裁谁？什么时候裁？裁减之后呢，要如何的来秀肌肉呢？我们下面媒体观察时间的主持人海涛将有深入分析。我们先来欢迎海涛。海涛你好。你好，玉文。是我们听到的这个裁军，实际上早在阅兵前，这个相关消息，我们当天的这个媒体观察，在星期三我们也谈到了有关裁军的报道了。那么现在在当局宣布之后，我们来仔细的看看它的内容，它到底裁的是哪些人？现在中国军队到底有多少人数？那么他要裁的30万人是来自哪些部门呢？那么谁来回答这个问题呢？当然是中国军方最好。中国军方发言人杨宇军上校呢，他就说。他在回答记者的问题说，我们要裁哪些方面人呢？就是裁一些设备比较老旧的一些部队啊，精锐部队38军这些不能裁，裁一些设备比较老旧的部队。那么还有一些就是说，有一个国防大学教授叫龚方兵，他也是中国方面的一个军事方面一个权威，他说我们要裁减一些就是属于不属于战斗队伍，比方说体育、文艺、宋祖英所在的文艺部队，还有一些科研单位，还有一些就是和打仗战斗联系的不是那么紧的一些单位，比方说医务了，还有一些就是说边缘的一些部队一些容员。就总之他这个230万军队裁了以后呢，虽然裁的剩下200万，但是他这个战斗力和作战能力和远方的投射能力等等都要提高，而不是落后。是，确实我们也看到了，在美国国防部相关的人士也对此进行了一些回应啊，说会继续的来关注。那么稍后我们也会报道，台湾方面其实认为中国裁军之后他们是更加的担忧，那么甚至各方也有说，到底这个裁军的动作它何时会展开，那么渴望在什么时候结束这样的一个裁军动作呢？那么这是外界非常关注的一个问题。你是只说一说还是要动？真的要做。那么按照杨宇军的说法，就是说在2017年两年内，2017年底之前，实际上只有一年多一点，就要两年多一点就要完成这个裁减。那么我们刚才没有提到的是，有香港消息说，就是昨天香港有消息说，这30万军队裁减下来之后呢，干什么呢？
不是让他们回家当老百姓，而是要把他们集体投放到新疆去维稳去，和武警重新编组成一个很大的一个军事集团，来放在新疆来维稳。当然这是香港某个新闻机构的一家之言而已，但是这的确也是大家值得关注的一个方向。是，那么确实大家还很关注，就是在这次阅兵的时候呢，很多人说中国在展示他的肌肉，那么在展示肌肉的同时又宣布他要减肥，是，所以呢大家就觉得这当中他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关联性，实在是很难把它做一个连结。那么中国方面也有很多人认为，中国的裁军宣布啊，重要的不在于他裁的数量，重要的在于他的态度，他所谓的和平崛起能不能真的做到，他的态度是如何。的确，这当中到底有一个什么样的，你比方说230万的军队裁减为200万，那么很多外国专家包括金德芳教授都注意到，你这200万是加强什么呢？现在肯定是加强海军远海投放能力，就是航空母舰，还有就是太空部队、二炮部队，这个直接涉及到你洲际弹道导弹的这个部分。所以大家一致认为，就是裁军瘦身之后的减肥之后的中国军队呢，是肌肉更发达了，而不是更削弱了。所以习近平这个裁军呢，和他们这个今后的要秀肌肉，根本一点都不矛盾，相反。这个中共今后会利用更多的机会和场合来秀他们增加的越发发达的肌肉，这是唯一的得出的结论。是，确实啊，现在其实在世界很多国家都在采行这种所谓的精兵政策，但是中国要如何来进行所谓的这个缩减和裁军呢？我相信还是大家继续要关注的一个焦点。是的，我们谢谢海涛来到节目的现场。那我们今天的有关于相关的北京阅兵还有裁军的消息，在我们稍后第二小时的焦点对话节目当中呢，还会继续有更多深入的探讨，我们也欢迎您按时的收看。同时您也可以登入美国之音的中文网来查询我们的相关报道，或者发表您的评论。我们的网址是 voachinese.com。继续，我们要来看看中国有关宣布裁军的消息呢，在各界有什么样的一个反应？很多人认为这是中国长期以来被外界批评它的军事不透明化，它所做出的一些表现，同时也是致力于军事现代化的努力。不过呢，就在海峡的对岸，可以说是直接面对中国导弹威胁的台湾，一向是对北京的军事意图保持着高度的疑虑。台湾军方认为呢，中国的裁军对台湾还有周边国家的危险其实反而更大了。我们下面来看看美国之音卫视记者钟晨芳还有豫港的报道。中国解放军在9月3号纪念二战结束70周年的阅兵仪式上展示了大量先进武器，其中包括对台湾威胁最大的东风15B16短程弹道导弹，以及多型中长程弹道导弹，甚至还有射程12000公里的洲际弹道导弹，涵盖种类和范围非常齐全。对于中国领导人习近平在阅兵仪式的讲话中宣布要裁军30万人，台湾方面抱持高度疑虑。台湾国防部发言人罗少和少将当天和美国之音卫视新闻连线时表示，长期以来中国的军事透明度遭到西方国家质疑，这种裁军是裸裁或将员额转移到公安或武警，目前并不清楚。而且随着军事科技进步，军队组织精简化已经成为世界趋势，如果北京将省下的军事开支转移到其他军备投资，反而可能对台湾和区域邻国造成更大的威胁。那么我认为中国大陆未来要裁30万人并不影响到它的战力，反而呢它可以将节约下来的人事的费用啊投注在军事投资这个军事的这个投资上。那么对台湾或是亚洲这个周边的国家来讲的话，危害可能更大。罗少和说，裁军数字并不重要，重要的是中国的态度，要赢得尊重，北京必须有实际作为。我认为与其看数字，倒不如看中共的态度。如果中国大陆他愿意明确的宣布放弃武力犯台，并且善尽一位一个具有影响力的国际成员，共同来维护区域的和平稳定，我相信更能够赢得周边国家的尊重。
在习近平发表裁军的讲话后，中国国防部也举行记者会，详细解说裁军的目的和内容。国防部发言人杨宇军大笑说，中国自上世纪80年代以来已经多次主动裁军，裁减员额从100万、50万至20万不等。目前中国军队总员额为230万，党中央、中央军委和习近平主席决定再裁减30万，通过裁军调整优化军队结构。这次裁减军队员额重点是压减老旧装备部队，精简机关和非战斗机构人员，调整优化军队结构。这次改革裁减军队员额将分步实施，2017年底基本完成。对于裁军30万以后，中国的军队规模依然是世界最大。杨宇军说，中国仍然面临多元复杂的安全威胁，维护国家统一、领土完整和发展利益的任务艰巨繁重。此外，中国还要承担救灾、国际维和及救援等非战争军事行动，并应对区域恐怖主义、极端主义威胁，因此需要保持一定规模，这完全是出于防御目的。以上是美国之音记者钟晨芳预港的报道。那么这次呢，中国的九三阅兵可以说引起世界关注，也激起了不少的质疑还有批评。许多中国异议人士呢，更是对北京当局在中国人权和经济问题重重之际，还大规模阅兵非常不以为然。雷王日本的中国时政漫画家变态辣椒，他就针对九三阅兵推出了许多的创作。我们下面为您通过 Skype 连线，邀请到本名王立明的变态辣椒先生来谈谈他的作品和他的想法。您好，王先生。您好。是，我们就先来看看您在这个针对九三阅兵所创作的一连串的一个作品。我们先来看看这第一幅作品。我们知道很多人这个在北京这个阅兵之前，他们是广发邀请函呢，就原本期望的所谓的万国朝圣这样的一个情况，到后来好像不是那么回事儿。跟我们谈谈您的这第一幅漫画，是这个习近平在向来访的外宾发红包，这是什么意思呢？查到的一个现象就是，这次中国虽然名义上叫反法西斯的这个胜利70周年，但是因为很多真正的参与过反法西战争的国家都不认同中国的一些做法，所以像主要的参战国像英美法他们都没有来参加。那么很明显他在收买一些国家，比方说最典型的是那个委内瑞拉，这次委内瑞拉来那个中国参加阅兵，和中国是从中国这里贷款50亿。那么网友就有一个开玩笑的说法，就他当时那个参加检阅的有9个士兵，差不多是中国最贵的贵宾，他们每一个人要花中共5.5亿美元这样子。是，那么除了这个针对外宾，还有这个中国是不是以这个帮助他们经济援助来吸引他们前来参与阅兵出席这个仪式之外呢？我们知道在谈到九三阅兵的时候呢，很多人也非常以这种非常严肃的态度来看待他，特别他所在的地点就是让人这个印象深刻的1989年天安门民运所爆发的现场。那么很多人甚至以坦克又进城了来形容这次的北京阅兵。您在下一幅的这个作品里面把1989年的天安门的坦克人重新搬进了画面当中，跟我们谈谈您的想法。对，因为那个正好是看到因为我在那个微博在看的时候，看到有一张这样的一个截图，就觉得这个感觉很震撼，因为是浓烟滚滚冲着这个天安门杀过来。那么和我一样，我相信很多人在听到天安门和坦克这两个词加起来的时候，一定会联想到1989年。那么26年前和今天是同样一支部队啊，他们踏上天安门，而他们的罪恶还没有被清算。是，那么除了表达您对这些事件还有历史的一些看法之外，我们也知道这次的北京阅兵确实在国际间也引起了很大的讨论，甚至在习近平宣布裁军的计划之后，也有很多人质疑他的裁军背后真正的目的是什么。我们接下来再来看看您的两篇新作品啊，这第一幅呢是习近平在对连战，也就是台湾前副总统前去出席这个阅兵仪式的连战
再说，在介绍现场展示的新型核弹头，那么特别提到的就是说，这些是未来要来攻打台湾所使用的，所以可以说是一个非常讽刺的一个画面。那么第二幅呢，我们看到您的创作是这个习近平张开了双臂，那么扯开了他的大嘴巴，然后笑脸相迎，那么说北京是以和平而来，中国是以和平而来的。但是呢，在他的这个嘴里却是满藏着这个许多的核弹头。跟我们解释啊，我们知道很多的国际专家也说，中国不可能在一方面宣称它是和平崛起，但是在另外一方面又刻意的来展示它的武力，展示它的肌肉，这根本是自相矛盾。您希望凸显的就是这一点吗？跟我们详细的谈一谈。好，昨天有一个在东京的学者，他跟我讲了一个他的故事。他的孩子只五岁，他对他妈妈说，这个孩子他看了中国的这个阅兵式，跟他妈妈说，这个是为了打仗做的练习吧？你看，连一个异国的孩子都看出来，这个不是为了和平，这就是纯粹是为了战争。另外呢，我昨天注意到新浪的军事这么一个微博，它是一个官方的微博，他把这个一枚枚的导弹就取笑说成是快递，这个给我印象很深刻。他把东风十五 B 说成是台北快递。把东风三十一说成是夏威夷快递，把东风五号说成是纽约快递，然后评论里边一帮爱国者在那里就是非常高兴，非常欢乐，你知道吗？就哎呀太好了，让这些国家都来收快递，就这个是有一个很危险的情绪在啊。那么中共的这次阅兵，把这样的一个好战的情绪调动起来了。好的，我们非常感谢，这是在日本的王立明先生，也是笔名变态辣椒的中国时政漫画家，特别抽空接受我们的访问，感谢您。也请观众朋友们休息一下，我们马上回来。有人这样站出来，而能够因此能够产生带动的作用，我觉得这值得鼓励的。很多外国人觉得不是日本，而是中国改变的那个现状。你把真相至少要让大家知道。中国政府一直我觉得没有去重视。最坏的估计，目前看来最多是擦枪走火。我觉得这个说的不对。欢迎您继续回到 VOA 卫视新闻。在欧洲各国领导人目前正在努力的希望缩小分歧，来制定一个可行计划应对蜂拥而来的移民。与此同时呢，联合国难民署专员古铁雷斯也在星期五发表了声明，要求欧盟实施大规模的安置计划，来接收多达200,000的难民。我们下面来看看 VOA 卫视新闻的报道。星期五，愤怒的移民在匈牙利一个火车站把怒气撒在警察身上，数百名也许数千名移民被赶下他们认为开往德国的火车。据报道，一些人被带往难民营。这名叙利亚难民说， We do not want to stay here by force. 我们不愿被迫留在这里，我们应当说好，我们想留下来或不想留下来，但不应当被强迫，否则自由从何谈起。另一位叙利亚难民说，他们说送我们去奥地利，然后让我们在这个车站下车，我们不想待在匈牙利，我们想去德国。3岁叙利亚儿童阿依兰的尸体在土耳其一个海滩被发现，使解决移民问题显得更加紧迫了。阿依兰和其他叙利亚难民乘坐的船在从土耳其驶往希腊科斯岛途中沉没，12人被淹死，其中包括阿依兰、他5岁的哥哥和母亲。英国首相卡梅伦说，英国是向叙利亚难民营提供捐助的第二大国，我们接收了数千叙利亚难民，我们将继续这样做。正如我昨天所说，我们会一直关注这个问题。欧盟各国部长星期六将举行非正式会议，讨论欧盟成员国面临的移民挑战。法国、德国和意大利领导人要求将这些难民强制性的公平分配到欧盟各国。美国之音 VOA 卫视报道。泰国警方说呢，这个星期在泰国与柬埔寨边界附近被捕的嫌疑人米莱利不太可能是实施曼谷爆炸的人，因为米莱利的 DNA 检测与爆炸现场取得的样本并不相符。
这项发现呢，看来也使调查再度受挫。但是警方发言人优素福·米莱利肯定参与作案了。他说，米莱利的指纹与搜查公寓时所发现的装炸药的瓶子上的指纹相同，而 DNA 也与公寓里的物品相符。泰国当局正在搜捕8月17号曼谷四面佛爆炸袭击案的凶手。到目前为止，当局发布了前后矛盾的消息，也让公众对调查缺乏信心。有人认为，军人控制下的泰国政府缺少透明度，而泰国警察也有腐败的问题。为了要推动国会通过伊朗核协议，奥巴马总统已经在国会民主党议员里赢得足够的支持，可以避免国会推翻总统否决。但是奥巴马总统还没有足够票数阻止国会否决伊核协议。我们下面来看看记者鲍曼在华盛顿的报道。We'll do everything we can to stop it. I think it's going to be a hard sell. Hard sell. 国会两院的领袖预计，阻止伊朗核协议的努力会出战失利。奥巴马总统已经承诺将否决任何不赞成核协议的决议。截至本周，足够的民主党已经宣布支持这项协议，足以在参议院维持奥巴马的否决，并使核协议生效。我投票支持这个协议，因为它是一个最可信的机会，让我们领导国际社区遏制一个事关存亡的威胁。该协议已暴露出国会永远存在的党派分野。It is possible and indeed likely.可能而且很可能伊朗核协议在国会不管怎么样都得不到任何共和党人的支持。一些协议的支持者希望能完全避免参议院的行动，但目前没有足够票数来阻止审议反对核协议的决议。关键的共和党人认为阻止审议是想禁止国会发声，对此他们感到不满。很可能在当今世界，没有比防止核武器化的伊朗是更大的地缘政治问题了。因此，为了美国人民，我们有义务展开全面深入的讨论。其他人则认为，在一个主要的国际协定上，应当避免无谓的暴露国内的政治分歧。There's a logic to 终止讨论和阻止投票是有道理的。因为他们毫无意义，为什么要在协议无论如何都会生效的情况下还要上演一出大戏呢？一些国会议员还没有宣布立场。这是美国国会和我做出的更为困难的决定之一，这个问题激起了很强的情绪。众议院最早可能在下周投票表决，就像国会最近几年在任何问题上的辩论一样，这次的辩论预计也将情绪激动，争执不休。美国之音鲍曼，华盛顿报道，由海伦播报。美国总统奥巴马呢，可以说是美国第一位在任期内前往阿拉斯加北极地区的总统，他特别强调了制止气候变化的重要性。而在当地的居民也告诉奥巴马，他们直接感受到了全球气候变暖的影响。我们现在来看看美国之音驻白宫记者潘德从阿拉斯加发回来的报道。只是谈论全球气候变暖还不够，奥巴马还亲自去视察。This glacier has lost about a mile and a half. 这个冰川在过去几百年已经消失了1.5英里，但是冰川缩小的速度每年都在迅速增加。The reductions of the glacier are accelerating.Rapidly each and every year. 奥巴马周二徒步走到阿拉斯加的冰川出口，并乘船通过基奈峡湾国家公园，以此强调了需要采取紧急行动应对气候变化的必要性。世界资源研究所的山姆·亚当斯说：The impacts that are happening, not in some distant future. 与气候变化有关的影响不是在遥远的未来，而是现在正在发生，而且已经有一段时间了。气候变化引起冰川的融化。冰川处在有史以来最脆弱的时期。Recorded history as a result of climate change. 在他三天行程的最后一站，奥巴马总统前往那些因为海平面上升和海岸侵蚀而失去土地和生计的偏远渔村。周三在迪林汉镇与渔民见面时，奥巴马指出，必须在环境威胁中保持自己的生活方式。这也代表了美国最重要的自然资源，这就是我们在这个地区停止石油和天然气勘探的原因之一。它太脆弱，太重要了，我们绝不能将它处于危险之中。
It is too fragile, and it is too important for us to be able to, endanger it in any sort of way. 在他的阿拉斯加之旅，奥巴马总统反复强调一个主题：必须为子孙后代保持这些自然资源。我们希望确保我们的子孙后代能看到这些资源。美国之音潘德白宫报道。另外呢，就在伊拉克、也门还有叙利亚陷入战争，而伊朗的行为引发担忧的背景下，美国总统奥巴马特别邀请沙特阿拉伯国王萨尔曼在星期五访问白宫，这也是萨尔曼国王在一月份继位之后第一次访问美国。沙特的前国王阿卜杜拉在今年一月份去世。我们下面继续来看看记者潘德在华盛顿的采访报道。奥巴马总统和沙特国王萨尔曼的会谈时机正处于中东局势极为混乱的时刻。美国领导的联军不断对伊拉克和叙利亚的伊斯兰国武装分子发动空袭，沙特领导的联军也在打击伊朗支持的也门胡塞反政府武装。海湾地区的很多人，事实上是整个阿拉伯世界，都在关注美国在这一地区的立场，关注伊朗核协议，关注伊朗正在地中海东部地区，在伊拉克，在也门扩大影响力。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的安全分析师安东尼·科德斯曼说，虽然周五的白宫会议可能不会导致政策上的重大转变，但会谈对于建立沙特的信心非常重要，尤其是对最近达成的伊朗核协议的信心。他们要获得确切的保证，美国将会严格执行伊朗核协议，不会忽略任何违规行为。他们在这个星期呢，是伊斯兰的极端分子对俄罗斯北奥塞梯共和国的城镇别斯兰发动袭击11周年，俄罗斯的民众也特别举办了纪念的活动。在2004年的9月1号开始，持续了3天的围攻和屠杀，导致了330多名的人质死亡，其中还包括186名儿童。这可以说是俄罗斯历史上最血腥的一次恐怖活动。我们下面来看看美国之音记者李奇曼发回来的报道。星期四，别斯兰第一学校气氛凝重，成百上千悼念者涌入这所学校，参加为那次袭击事件的遇难者举行的悼念仪式。遇难者照片依次挂在墙上，人们在弹痕累累的体育馆内摆放鲜花。1000多名人质曾在这里被扣押长达3天。学生们向空中释放了334只气球，每个气球象征一名遇难者。许多人认为袭击的责任者应该被绳之以法。苏珊娜·杜迪耶夫是别斯兰母亲委员会的主席，他说，我们认为这种罪行应该在俄罗斯得到客观调查，应当将罪犯，其中包括个人和政府机构，公布于众，让他们得到惩罚。但是俄罗斯当局还没有接受我们的友善协议，这意味着他们并不想寻找和惩罚那些有罪的人。那次袭击当中，约30名主要是车臣和印古什伊斯兰极端分子的人占领了学校，并将1100多人扣为人质，其中包括800名儿童。大部分人质被扣在学校体育馆内，52小时对峙过程当中没有食物和饮水。俄罗斯安全部队第3天冲入体育馆，同人质劫持者进行交战，除被打死的人质外，还有数百人受伤。许多人自那以来采取了针对俄罗斯当局的法律行动，认为救援行动当中他们的基本权利受到了侵犯。欧洲人权法庭同意考虑他们的投诉。苏珊娜·杜迪耶夫说，欧洲人权宣言第13条尤其反映了我们的请求，这就是俄罗斯当局没有预防恐怖袭击，没有正当理由就动用重武器，拒绝谈判，灭火不及时，置民众于危险当中。据称，发动那次袭击的组织由车臣分离主义领导人巴萨耶夫所控制。巴萨耶夫已于2006年被打死。美国之音记者李奇曼，华盛顿报道。继续呢，我们转换一下焦点，来看看体育消息。美国国家男子足球队这个星期在华盛顿展开练习，要迎接与巴西还有秘鲁的2场重要友谊赛。这2场比赛呢，将是美国队在美洲区淘汰赛里对阵劲旅墨西哥前的一场热身比赛。
我们下面继续来看看记者李奇曼所做的报道。美国国家男子足球队在为星期五和秘鲁的比赛做准备，希望能一扫之前连续失利的阴霾。不到两个月前，牙买加队在美洲金杯半决赛里以2-1击败了美国。那场失利可能是美国队主教练尤尔根·克林斯曼在4年任期中最糟糕的比赛。在随后争夺第三名的比赛中，美国队又因巴拿马队罚点球成功而败北。美国队不得不在10月的淘汰赛中对抗墨西哥队，甚者将有资格在2017年参加有世界杯热身赛之称的联合会杯比赛。克林斯曼说，周五对秘鲁的比赛对美国队非常重要。秘鲁是支很棒的球队，他们是2015美洲杯的第三名，他们将给我们带来很好的实战机会。对我们来说，在和墨西哥队的比赛前，这是个观察我们球员特点并确定球队战术的良好机会。克林斯曼表示，他和他的球员依旧在为美洲金杯中的出局而懊恼。现在我们不得不踢额外的比赛，但这是唯一能帮助我们的方式。在美国队对阵秘鲁和5届世界冠军巴西的出场名单里，包含一些已淡出国家队一段时间的老球员。其中一名球员是守门员蒂姆·霍华德，他曾跟随美国队参加了2014年巴西世界杯，并在那届比赛中大放异彩。但克林斯曼表示，守门员布拉德·古赞不认为他是霍华德的替补，他将继续代替霍华德出任在墨西哥比赛中的先发守门员。我认为这是一种心态，我每天都很拼命训练，我懂得在最高级比赛竞争并保持高水平竞技状态意味着什么，我为此付出了一切。我过去从来没当过替补，以后也不想当。在和2015年美洲金杯冠军墨西哥队的比赛后，美国队将为11月的两场世界杯预选赛备战。美国之音李奇曼，华盛顿报道。不要怀疑，您现在在画面上看到的是一只绵羊，它因为走失多年，所以很久很久都没有剪过它的毛了。最近呢，它在澳大利亚的灌木丛里被人发现，就在星期四，它可以说经历了可能是它生平第一次剪毛，剪下的羊毛重达42公斤。我们下面来看看 VOA 卫视新闻的这篇报道。这只阉割过的公绵羊被皇家防止虐待动物学会救出，带到堪培拉，在那里接受了温和的麻醉剂注射，这会缓解这只羊与人类接触引起的紧张情绪，以及厚重的羊毛被剪掉时会拉扯到皮肤所引起的疼痛。这只硕大的澳大利亚美丽奴羊被取名为克里斯，丛林徒步旅行者在堪培拉以外的穆里根濒临地保护区发现了它。这些人担心这只羊在即将到来的南方夏季无法生存。它被发现的地点距离最近的牧羊场几公里。皇家防止虐待动物学会的塔米·范丹吉说，剪毛对他很有好处。我刚回去看他，他挺好的。事实上，我认为他是面貌一新的男子汉了，不仅个头只有原来一半大小，性格也变了。昨天他躲在角落里，不想有任何接触，几乎站不起来，更走不好。而今天，当我看着他，他朝你走过来，希望你拍拍他，可能是药物作用还在逐渐减退，但可以肯定他心情很好，吃的也不错。他计划将剪下的羊毛递交吉尼斯，申请世界纪录。目前剪下羊毛的最重纪录是新西兰的一只隐居公羊，名叫史莱克。他花了6年长了一身厚重的羊毛，2004年剪掉的时候重达27公斤。 VOA 卫视报道。纪念二战结束70周年呢，中国可以说向世界展示了他们华丽的军事实力。不过在背后的仪式呢，中国各地却仍然有一些当年参与抗战逐渐凋零的国军老兵，他们因为自己年事已高，非常希望留给后人他们鲜为人知的抗战故事。下面来看看 VOA 卫视新闻的报道。他相信我，沈时杰在二战期间与中国共产党一起对抗日军，不过他的身份是国民革命军。沈时杰曾经亲眼看过他的同志被日军杀害，黄埔军校18期的他一度被指派负责保护国民革命军领导人蒋介石。1949年内战结束，
沈时杰没有随着国军到台湾，而是被留在中国大陆。今年已经91岁的沈时杰，尽管为保卫国家做出贡献，但是却被打成反革命分子，直到上世纪1980年代才得到平反。那说明我们过去的抗战是为国家，并不是两党之间的问题，是为国家，啊。但是把我们打成反革命的问题的话呢，这是一时的，是一种暂时性的，啊，新中国领导人呢立刻纠正这个问题了。沈时杰没有获得任何官方颁赠的勋章，他的所有奖章都是照顾他的志愿者给的。中国政府今年6月开始实施新的养老金制度，每个月付给和沈时杰一样的老兵2300元人民币，这相当于美金大约360元，这也是政府改善老兵待遇最为明显的措施。中国官方几乎不提国军的抗日贡献，而是强调共产党武装在抗战中发挥了主要作用。不过最近，当中国准备以盛大的阅兵仪式来纪念二战时，中国国防部说，抗战胜利是全民族的功劳，欢迎国共抗战老兵一同来纪念抗战胜利。然而，不知出于何种原因，那些和沈时杰一样的国军老兵却没有受邀参加阅兵。当国军领导人蒋介石1949年带着大约200万国军部队退到台湾时，隶属第15纵队的留守本也是许多被留下来的国军之一。他深信蒋介石会带着部队回来解救他们。94岁的留守本如今一个人住在国民政府当时的首都南京近郊一个小公寓里。有被歧视的情况，你是国民党兵，不是共产党兵，有不是被试的情况，判过刑，10年。中国共产党几十年来一直宣传国民党消极抗日、专打内战，但是近年来官方立场开始有所改变。2005年，中国国家主席胡锦涛在发表纪念二战结束60周年的演讲中，提到了国民党对日抗战的贡献。不过，对于南京照顾老兵志愿者同盟的赵谦来说，仅仅是在官方演讲时提到国军的贡献是远远不够的。太不实事求是，讲日本人教科书，改教科书，你这不是改教科书吗？改事实，把中国的历史改掉了，这很悲哀的。这个政府一定要赶快要清醒头脑啊！你给中国人民、中华人民族留下一个真实的二战历史，这样才能不忘历史，珍爱和平，两岸才能和平发展，世界才能和平发展。赵谦和其他几位南京居民自2004年开始在南京寻找抗战国军老兵，没有任何官方文件证实他们存在。不过，赵谦和他的同事还是找到大约40名老兵，其中5人现在由他们照顾。北京政府的官方宣传不断强调中国共产党对抗战胜利的贡献，几乎不去提国民党的角色。不过，民间私营的南京民间抗日战争博物馆确实公开宣扬国民党对抗日的贡献。我觉得从现在我知道的一些事情来看的话，应该说这个我们国共两党的合作在我们这个抗战时期应该发挥了很重要的作用，仅仅依靠国民党或者仅仅依靠共产党，我们这个中华民族的抗战应该是很难够取得成功的。这些已届迟暮之年的国军老兵无法参加中国政府纪念二战的阅兵活动，不过他们的经历和故事却是国共两党70年前那一段历史的见证。以上是美国之音卫视新闻的报道。在北京天安门广场上，纪念二战的大阅兵才刚刚结束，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即将要访问美国。美国之音为您制作的二战纪录片《穿越1945》，其中除了探索两岸抗战历史的真相，同时也借由历史人物之间的纠葛，来为您剖析美中在二战期间的盟友关系是如何影响今天的两国关系。
我们下面就来看看纪录片的精华片段。二战期间，美中两国的盟友关系对接下来的美中关系发展影响深远，其中一位关键人物就是史迪威。1942年3月，史迪威出任中国战区参谋长，在作战计划、指挥权以及战略物资的分配上与蒋介石、陈纳德发生摩擦。史迪威是这个亚洲这个作战的这个 CBI China Burma India CBI Theater 的参谋长。 CBI Theater 的是这个 commander 是谁呢？是蒋委员长，他是参谋长，非常骄傲，非常骄傲。因为蒋介石跟史迪威个性上的确是一个，他是一个是东方文化这个培养出来的一个人物，一个是西方文化的，两个个性原来就不太相合。他呢是一个第一次世界大战的一个陈旧的思想，他对这个空军的运用根本就没有观念。General Chenault, of course, believed very strongly in the utility of air power, in defeating Japan. On the other side of the debate was General Stilwell and General Marshall, who, you know, didn't dismiss the value of air power, but they emphasized the importance of making sure that the bases from which the planes flew were secure. 1943年1月，英美两国与中国签订平等新约，废除不平等条约，中国取得国际平等地位，晋升四强。不过蒋介石却在二月的日记中写下，中美英俄虽并列四强，其实中国最弱，情势有如弱者遇上拐子、流氓与恶霸。The difficult alliance experience created a situation after the end of the war where neither side trusted the other. 美国之音特别为您制作的《穿越1945》纪录片呢，借由采访二战老兵还有烈士遗族，采访他们的回忆，带您要重回战场，寻找历史真相。这部纪录片我们将会在下个星期一，也就是9月7号北京时间的晚上9点到10点为您播出，敬请期待。也请您休息一下，我们马上回来。美国移民改革为什么争议不断？美国人究竟怎样看中国？美国总统如何与媒体互动？大家好，我是《时事大谈》主持人黄耀毅。您想更了解美国吗？《时事大谈》将在近期内开办一个新的电视栏目 ，VOA 有问必答。对于美国的政治、社会、经济、文化，还有任何其他的问题，只要您提出来，我们将在节目当中为您有问必答。您可以在美国之音中文网的卫视留言板上提出问题。您也可以将问题拍摄下来，然后把视频上传到美国之音中文网的我要上 VOA 栏目。您还可以使用美国之音手机应用程序拍摄并且上传您的视频，我们将在时事大家谈节目当中播出并且回答您的问题。 VOA 有问必答，我们电视上见。大家好，欢迎来到 OMG 美语，我是白杰。我们今天一起来看看怎么样美语聊保密。Leave someone in the dark, leave someone in the dark, leave someone in the dark, leave someone in the dark. 瞒着某人。Why didn't you tell me you have a new boyfriend? Why would you leave me in the dark on that? 你为什么没有告诉我你有了一个新的男朋友？你为什么要瞒着我？ Need to know basis.Need to know basis. Need to know basis. Need to know basis. 该说的才说。Details of my personal life are on a need to know basis. I don't openly share a lot of personal information.我的个人生活细节该说的才说，我不会公开分享很多的个人信息。Keep it on the down low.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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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保密。Well, I need to know. Who is
he? Don't worry, I'll keep it on the down low for you. 我得知道啊，他是谁啊？别担心，我会为你保密的。好，请评论告诉我 ，Do you keep the details of your personal life on a need-to-know basis, or do you like to share them and tell people? Okay, bye. 好，以上就是今天星期五晚上的 VOA 卫视新闻。如果您有任何看法或者建议，欢迎您发送电邮来，地址是 voa.gmail.com。也请您继续收看稍后由宁馨主持的焦点对话。祝您有个愉快的周末，我们下次再会。